点东西啊。我们先来一个恰恰摩基豆，然后呢我们再有一个地方做一点小小的改进，然后这一次的改进版呢比较简单，就两拍的小动作啊。我们先大概先复习一下，我们开始的时候是背对观众，对吧？重心呢在左脚上，那个左手呢是插在那个胯下，就是后腰那个地方。然后呢这个右手呢在放在旁边，最好的放在旁边偏前一点，这样的话从后面看呢你是看不到你的手的，后面呢观众是看不到你的右手。然后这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然后呢右手伸出来一二，左手伸出来三四，然后绕头收脚五六七八。好，然后右脚往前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转身，然后往前走三步，一二三四，这个手伸起来，然后右手慢慢的五六七八。好，然后开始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转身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抬胯七八，然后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 New York， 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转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再来个时间五二三打四五六七八，这个地方我们说要转身的，我就上来五六七八，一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转头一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快五打六打七打八，换方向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加快四五打六打七打八打走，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好，我们这个地方改了啊，这个地方改进阶版第二版。然后我们原来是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一二三四 and 五六七八，对吧？好，现在改一点点小地方，我们还是这样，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打七八，就这个地方改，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怎么走呢？你看，一打打滴打打滴打打打打，正面给你们看，就是我要是做镜面的话，一打打二打打三打打打打，只有两次 OK， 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打八七八打八OK， 走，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左脚并拢右脚出去，左脚点两个手放在右胯上，两个手放在右胯上 OK， 再来一遍，先是八八八，是上面一节啊，两个脚是分开的，一打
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七跳过，打八。哎，五打六到这，五打六，五打六，七打八，到这。然后呢，停两拍啊，停两拍，然后做镜面了，到这，镜面啊，镜面，镜面，一、二、三、四，转转重心，然后你还是有这个裙子一样，五、六、七、八，快快慢八，然后快速的大转一圈，然后就一、二、三打四下面，啊，然后你要是不喜欢那个用太多的大的话，你可以用五六七八三下，五六七八也没关系啊。我们再来练这一块，恰恰恰，好，开始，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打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八的时候是右脚，右脚是空的啊，右脚是空的，所以就一、二、三打四，就下面正好，下面正好，把这张再来一遍，然后再往下走啊。So cha cha cha， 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好，到这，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从头开始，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转身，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跨在右下，七打八。是跨在右下，然后呢，这样子，一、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往后看，一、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加快，五打六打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打快，五打六打七打八，打一二三打四，新的来了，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打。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好，音乐来下。好，开始啊！哎，五六七，走。Oh, what a cow
需要改进了，然后我们就可以跟原版几乎一模一样，但有一个地方呢，我是不想把它改回来，因为那个地方呢有点搞，不是特别好弄，因为那个地方的音乐跳了一下。OK， 元素挑战一下。 想见，不想上辈子是不是眷恋过你？全沙的海岛躺在冬天的阁楼阳台，把你心里一家不想的那一片海。
红尘是鲜烈天空的情愫，当街的浪迹还花了满布，只是世上最美丽的那双人舞。红尘是鲜烈天空的情愫，难解的了气还花了满目，只是世上最美丽的那双人舞。相信你们那个这一次的改进应该都掌握了。我们下面我们上次教了那个 exercise drive， 然后今天复习一下啊。我在那个群里发了一个老外小帅哥跳的那个牛仔舞，怎么样？很棒吧？他里面呢提到了三个步骤，我们是。可以看到，第一个是基本步，一打二三四五打六七八，你可以回去看看那录像。这个步子呢，大概在三分之二的地方它出现了一次，给这个基本步出现过一次。第二个步子呢，就这个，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这个步子呢它也出现了一次，对吧？但踢的时候注意要这样踢啊，不要，千万不要这样踢啊，只要把先把脚拎起来，然后呢再从那个膝盖不动，然后呢下那个小腿踢出去，踢完了以后回来再放下来，分解下来，这样拎起来踢，再回来再放下，对，快一点就是这样，看起来就有点 energy 一点，就是看起来会更有力一些啊。所以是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第三个动作你看到在这个小帅哥跳的里面，他跳的非常好的是那个水兵酒醉水兵步，就是。Drunken Sailor， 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然后他跳的还比这更快，你可以看到在靠后面的地方，你可以看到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这个动作，你看到其他的就是其他的动作呢都是更高级一点的步，但这三个步子你可以看到他做的就是非常好。好，我们把这个复习一下啊。基本步，三四五打六七打踢，一二三四，来这样踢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好，一二三四五打六七八，一二三四。六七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六七打八，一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往后一二三四五六七上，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一二三。四五六七跳，往右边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走的时候用后面那个脚蹬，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一二三，脚尖脚跟脚尖合，脚尖脚跟脚尖合 ，OK， 然后呢转一圈，一。三四五六七八，
转坑 C 了，一打二，三打四，五打六，七打八，啊，再我从头开始啊。看来我里面有速度慢一点的，嗯，找一个速度慢一点的。Exercise time，哦，没有，就是这个，这个速度就不是特别，嗯。找一个慢一点啊，我来找一个慢一点啊。找一个慢一点的。37标准速度慢一点，这个35是不是慢一点？脚尖先来顺的话也没有关系，这根本就没有什么，一定要这样做的啊，无所谓。我们现在用我们的音乐。
好，我们歇会儿。I'm singing in the rain, just singing in the rain. What a glorious feeling! I'm happy again. I'm laughing at clouds so dark up above. The sun's in my heart.And I'm ready for love. Yeah, yeah. Make the stormy clouds chase everyone from the place. Come on with the rain. I have a smile on my face. I walk down a lane with a happy refrain.In the消耗一点能量啊，消耗一点卡路里。好，我们这个前面呢，我们走一遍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三四五六七八，有一个前奏，五六，先左脚往这踢一下，五六，转身七八，哎，八的时候呢，不要了吧，重心移过来，八，蹬一下就可以了。然后仍然用左脚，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前转后，后三步，后转前，前三步，掌尖脚跟，脚尖脚跟，哎，一二三，转一圈，外。In, out, in, out. 再来重复啊，可以了。One, two, three o'clock, four o'clock, rock. Five, six, seven o'clock, eight o'clock, rock. Nine, ten, 11 o'clock, 12 o'clock, rock. We're gonna rock around. Eight o'clock tonight, put this night lights up.
Thank you.
对不起啊，我刚才忘了数一共几遍了。因为本来呢，我们就是这个舞台舞呢是要转方向的，所以这方向转过来呢，这样就可以帮助你不用数了，因为你知道结束的时候是在哪一个方向。那现在我们是一个方向跳的话呢，就非得数，因为多少遍才结束，就我以为是结束了，其实还没有结束，对吧？那个地方就搞错了一点啊。下面一个 Colombia， 贡比亚，贡比亚，用贡比亚很多是用块，对吧？前四十五度，后四十五度，旁边，前四十五度，后四十五度，旁边啊，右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重复。一、二、后、旁、和、前、后、旁、和，然后我们恰恰恰往右边，我们说手啊，恰恰恰转过来，恰恰恰转胯，一、二、三、四啊，把胯转的多一点啊，往左面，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我们说过那个古巴干部，一打二打三打四，五打六打七打八，秧歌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再重来，前、后、旁，合起来，前。后旁合起来，好，公比啊。
面啊，尤其是后面转身的地方，我知道可能你们有一点困难。这是田纳西华兹，左脚开始，一、二、三、二、二，转身，三、二、三、四、二，重复，前、二、三、后、二、三、转、二、三、后、二、三、前、二、三、后、二、三、转、二、三、后、二、三，重复一遍啊。然后下面是剪刀步，一、二、三、二、二、三、三、二、三、四、二、三，然后拉伸，一、二、三、二、二、三，换个方向，三、二、三、四、二、三，然后往后，一、二、三、二、二、三、三、二。三四二三，然后两个方块往前，两个方块往后，一二三，二二三，三二三，四二三，好，这个是最难的啊。再转身就转，左脚开始转，三步朝一个方向走，一二三，然后呢，这个是葡萄藤步，二二。三，过来一下，看不见啊，从这开始啊，走三步，一、二、三，然后葡萄藤，二、二、三，然后左脚在旁边迈一步，三、二、三、四、二、三，你一定要感觉到那个身体有那个有那个拧的那个。拧的感觉啊，你的脚呢是用脚在后面，然后你千万不要做成这样哦，这样就太容易了，是吧？这样太容易了，要把那个右手放到前面来，你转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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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转过来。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感到身体有一种扭拧过来了啊，拧过来，然后再把它回还原的时候就正好转了，一、二、三，然后不着整步。二、二、三，然后右脚往前，然后把拧身体了，拧三、二、三、四、二、三，好。I was dancing with my darling to the Tennessee waltz when an old friend I happened to see introduced her to my loved one, and while they were dancing, my friend stole my sweetheart from me.I remember the night and the Tennessee waltz. Now I know just how much I have lost. Yes, I lost my little darling the night they were playing the beautiful Tennessee waltz.
And while they were dancing, my friend stole my sweetheart from me. I remember the pride and the jealousy was. Now I know just how much I have lost. Yes, I lost my little darling the night they were playing the beautiful Tennessee War.下面走一个，看看应该是快的，对吧？咕哩咕哩，对，我们可以做这个。我们刚刚学过呢 ，exercise jive 是吧？可以做。那我们还是做一个简单一点。好，我们来一个 sex on the beach。这个是慢波 mambo， 啊，一二三，在前面走，一二三，五六七，一二三，五六七，这个我们好久没跳，可能大家有点忘了，但这个很简单。如果真是有新朋友刚刚参加的话，这个你绝对学得会啊。左脚开始，左脚往前，一二三，右脚往后。五六七，左脚往前，一二三，右脚往后，五六七，左脚往旁，一二三，右脚往旁，五六七，一二三，五六七，然后左脚往前转，叉叉叉叉叉叉往前，右脚往前转，叉叉叉，然后就一二三四五。六七，然后往这边一二三四五六七，然后直接从这开始，直接从这开始，再来一下啊，再来一下，一二三五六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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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二三。加四五六七加八一加二加三加四五加六加七加八，也可以，也可以绕手啊，也可以绕手。一加二加三加四五加六加七加八，也可以啊，很自由的。好，我们就新的方向开始。Come on, move your body, sex on the beat.
the one thing. Take a little swim. Girl, I'm gonna make you see.其他的课下面是李老师的课，来，李老师在吗？谢谢黄老师。
李老师你在不在啊？李老师，我李老师在不在？李老师，大家稍等一下啊，我看李老师现在还没到呢，我看咋回事。那个李老师在不在？李老师啊，还没到啊。我是没看见他。Hello， 大家好。Hi。Hello。Hi， 老师好。大家晚上好。这个光线是不是太暗还是太明？晚上好。OK， 今天谁来了？大家看一看有没有认识的。安迪，你有认识的吗？嗯，哈哈，有没有大家认识的 ？Eric before, if I am right。你是李老师，你上来了是吧？对呀、啊，我在呀、啊。等一半天打你电话也打不通，我说我刚我这个电脑可能慢一点，哦，我刚刚问翟老师了，翟老师说你在电脑边儿嘞，我看着你又上来。对呀、啊，我有两台电脑，有的快一点，有的慢一点，